魏少，魏少，嗯，小玉，没事吗？没事。我在我家附近发现了一个人受了重伤，受伤了？啊，你认识他吗？我不认识啊，我没见过。他很年轻，浑身是血，趴在那儿一动不动的，喊他他也不答应，但身子是热的，还有气儿。可我也看不出到底是伤哪儿了，我不知道咋办，就来找您了。别害怕。我跟你过去看看，走。那换是坏人吗？土匪啥的？那更应该过去看看了。救醒了不就知道了吗？你等会儿我把急救包拿上啊。好。走。站住！大晚上的干嘛去？救人啊。什么人？不知道。不知道什么人，你们敢去救人家？救醒了不就知道了吗？那行，我跟我们一起去。你也去啊？啊？你不怕土匪啊？王爷怕什么？我有枪、啊。带路吧。走。没事，没事，你看。看就是爬了很远的距离，枪伤啊！万一是土匪怎么办？不过也有可能是让土匪打伤的。救醒了不就知道了？但事先咱说好啊，人是你要救的，万一真要土匪，我可不担什么责任。小玉，帮我作证啊！好，没问题，王科长。如果他真的是土匪，我来承担责任。小玉，你们家有什么备用的门板吗？有。哎，咱们去取一块，把他带回去。走，走。遗言都和你谈过了吧？是，局座已经宣布了对我的任命，钟某一定不辱使命。这次甘肃办出征，我方今此次叛逆会战争，与其说是党国对你的选择，不如说是历史对你的选择。所谓忘狂澜与激动，赴大战是将倾啊！不成功，则承认。此次委屈争夺艰辛啊！我送你两句话：一，囤积武器可以囤积个力量；二，星星之火可以燎原。这两句话不是我说的啊，是对面那个将我们逼到这个小道场的人说的啊。就算坠毁也得到查证，这关乎到党国的命运。成功则成仁。是。九金民，点符。收拾他。
怎么样了？手术做完了，但伤得很严重，需要给他打一针吗啡。什么人、什么身份都不知道，就给用吗啡，这玩意儿多金贵啊！败家子。大队长，工人大会都准备好了。啊。哎，铜头螺也开好了。咋的呀？你还不相信我呀？不是，那怎么可能呢？我今天困了，我就不跟你多说了啊。 罗主席，今天晚上我住哪儿？一会儿我给你安排。好，等等，陶班长，你能不能看一看，这个人是不是铜锣寨的？看这打扮不像。铜锣寨的土匪有自己的一套装束。哎。 请坐。 睡不着啊？早知道就不喝你那杯咖啡了。早知道你睡不着的话，我就不给你喝我磨的咖啡了。我以前经常喝，这是第一次喝了睡不着。 那是有心事喽？你怎么不睡啊？你也有心事？今天经历的有点多，我得消化消化。对陶排长有意见？嗯，切，虚伪。 好吧，我承认，有那么一点点委屈。其实，在药品的问题上，我还真觉得陶排长有资格说你两句。当初大军在攻打龙虎关的时候，陶排长肋部受伤，他为了节省药品，给更需要的战友硬是没用任何麻醉剂就动了手术。不信你去问问，部队上的人都知道。我听说了，我也相信。 谢书记当年受伤，也是因为坚决不用盘尼西林，他差点送了命。别看他们平时对自己舍不得，当初接受我们这些起义官兵的时候，谢书记他们给我们这些援国民党伤员用的，都是解放军最好的药。信就行。哎，听说你是在美国念的大学？嗯，杜克大学。 不过，我没有念完。那，你为什么起义？为什么这么晚才起义？我怀疑你睡不着觉，不是因为我给你喝的咖啡。那是因为什么？你是因为不相信我穆剑臣才睡不着觉吧？ 这么跟你说吧，但凡有良知、有头脑的人，都看得出来，共产党才是中华民族的希望所在。最简单一点，就像你刚才说。
陶排长受了伤，坚持不用麻醉药，还有谢书记受了伤，坚持不用盘尼西林，这些在国民党的军队里是绝对不可能出现的。但偏偏这些在共产党的队伍里比比皆是。当然这只是很小的一面，但是以小见大让我感动。我很庆幸自己走上了起义这条路。至于为什么这么晚才起，因为我是桂林人。说实话，我对桂系曾经还抱有一丝幻想，直到他们撤出了武汉，我才真正考虑民族的出路，还有个人出路的问题。那你呢？你为什么要和家里断绝关系啊？我？嗯，因为我有良知，有头脑呀。现学现卖，我觉得伯父挺好的，他积极要求进步，对我们的工作非常支持。有这么一个爱你的爸爸，你应该感到高兴才对。自察政解放以来，他的表现确实很不错，不过我还要看他进一步的表现才行。小龙同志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从你今天的表现来看，我发现你不单单是对自己的要求高，对身边的战友，对身边的好朋友，包括对你的家人，要求都是很高的嘛。今天我就是故意的，实话告诉你吧，陶排长也是故意的。其实他在走过去看对方枪支型号的时候，就发现对方的枪里根本就没有子弹，是虚张声势，所以才开枪吓唬他。不管怎么说，粮食是到手了。哦，弄了半天，陶排长是吓唬他们的，那赵贵叔不就惨了吗？你们家大黄可真聪明。不过我还是不同意你的这种方式。你看，到了最后，你还得把这些粮食给送回去，而且之前你爸爸就答应捐给县政府100担粮食了。你又没有通知我。再说了，周家那么多田地，应该捐1000担、10000担才对。这是两码事儿。行行行行，我就是看你没睡着，怕你有情绪才来陪陪你。现在我的话说完了。好吧，谢谢你的好意。跟你聊完之后，我的情绪恢复正常了。其实我和你一样，都是出身反动阵营的人，所以我很理解你的想法。我们这样的人能改造自己，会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，所以我们对自己的要求也要比一般人更高一些才行。那让我们共勉。我说穆医生，你这手老这么洗，不怕洗出乳皮了呀？你不心疼你的手，我还心疼老乡的水呢。手可是美国上过医科大学的手，全凭着这双手看病救人呢。再说了，病从口入，不动。你俩什么时候成一伙了？开酒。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行军打仗哪有那么多功夫洗？哎，陶排长，行军打仗更要讲究个人卫生了。饭前便后要洗手是卫生常识，如果生了病，反倒影响战斗力。我看你呀，功夫全都耽误在整理这头型、洗手上面了，哪还有时间征粮干革命啊？好了，陶排长，我洗漱完毕了，可以出发了。呀，今天那资产阶级皮夹克不穿了？穆医生，这是你的皮夹克，穿上。好，罗叔，哎，这皮夹克送给你了。
这么贵重的东西送给我？对啊，送给您了。那你穿啥呀？解放军穿啥我穿啥呀？哎呦，谢谢啊！能帮个忙吗？哎，哎呀，好了，陶班长，我不等你们了，我先去会场看看。昨晚上打雷了？没有啊，没听见啊。那没打雷，没震着他，他怎么突然明白了呢？干啥？拿簸箕搓土。行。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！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！共产党万岁！共产党万岁！毛主席万岁！毛主席万岁！解放海南岛！解放海南岛！打到台湾去！打到台湾去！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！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！同志们，莲花乡的乡亲们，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危害茶商多年的反动土匪头子铜头罗昨天被我大军抓获了。好，解放军万岁！解放军万岁！打倒土匪恶霸！打倒土匪恶霸！下面把反动土匪头子铜头罗带上来。把罗带。打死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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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志们，莲花乡的乡亲们，随着解放大军的节节胜利，茶城的革命形势也是一天比一天好，广大群众表现出了高度的革命自觉性，对县党委县政府的工作给予了巨大的支持。像咱们莲花乡的周培龙老先生，不仅向县里捐了100担粮食，而且还及时提供了情报，帮助我们顺利地抓获了这个恶贯满盈的反动土匪头子铜头罗。既支持了政府的征粮工作，又帮助我们打开了清匪反霸的工作局面。清匪反霸目的就是为了保住我们的胜利果实，保住我们的红色江山不被反动分子颠覆。县委县政府号召广大群众向周培龙老先生学习，继续帮助政府完成征粮工作，把清匪反霸工作引向深入。进步得真快呀！这叫数典型，你不懂了吧？哦，周公确实是觉悟高，但是呢，这抓铜头罗跟他老人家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刚和县长是这么说，是让人民还有反动势力都知道，这是茶城里边最有威望的人，跟人民政府是一条心的。地到了，准备跳伞。组长，天已经亮了，这个时候跳伞肯定会被共军发现，有去无回，不如先回去，改日再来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！你知不知道飞机这样飞一趟要走多少程序，要花多少美元？你知不知道海南岛10万国军命悬一线，党国的命运就在此一举？
我明白，可要是被发现了，咱们的任务同样无法完成。你可以选择跟我跳下去，或者我现在就毙了你。好，听你的。宣读茶生县人民政府布告。布告：反动土匪头子罗胜坤，绰号铜头罗，立木鸭子宗乡人士。罗胜坤及其反动同伙长期盘踞在铜锣寨，肆意杀害无辜百姓，抢夺人民财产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经茶生县人民政府决定，判处反动土匪头子罗胜坤死刑，以验明正身，立即执行。有没有看到一会儿拿枪的土匪？站住！
快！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们律师。奇怪了，我打中他的是肩膀，怎么人死了呢？打肩膀也能把人打死？我读书少，你可别骗我。第七颈椎棘突断裂，铜陀螺是被小龙同志的手榴弹砸死的。啥？这手榴弹也能把人砸死呀？越说越玄乎了。一点都不玄乎，这个地方的骨骼非常脆弱，稍微受到重创就有可能让人没命，要不要试试？哎，别！小龙同志，干嘛？向你致敬。你说你这手榴弹没拉弦就能把人砸死，这样拉了弦，这海南岛不让你给解放了吗？小龙同志很镇定，而且还很勇敢。好的时候，我们男同志不一定还能比得上你。我爸爸呢？周公，哎，您没事吧？啊，没事没事。哎，他们都在那儿。大哥，嗯，军座，我们来晚了。别叫军座。爸爸，嗯，
你的心脏还好吧？爸爸很开心，有没有你，爸爸就完了啊！换成任何一个革命战士，我都会救的。一定的，一定的。哎呀，感谢你这位小同志，幸亏你们出手相救，哪天一定到舍下，让老朽好好的报答一下，请务必赏光啊！伯父，您别客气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穆医生，那个从天上掉下来的特务昏过去了，甘副县长让你跑步到农会救人。好，伯父，那您先回家休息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，后会有期。那我也去了。哎，好，小心点。穆医生，刚才往这边那个年轻人不见了。不见了？啊，他应该走不远，周围找了没有？我跟老刘叔带着人把这周边都找遍了，也没找着。他的伤口还没有愈合，我担心会感染。跑了就跑了吧，先看看特务。甘副县长，甘副县长，穆医生，过来看看他，这个特务情况很危险。他的身份确认了，你来看。黄金手枪、发报机一样都不少，还有蓝色的派斯。能听见我说话吗？能听见的话，眨一下眼睛。王妹妹，你跟那凑什么热闹？你啥时候学会看病了？嘘，小声点，好像在说什么街头暗号。嘿，街头暗号，那意思你就是这街头特务呗？严肃点，我什么时候了？是。疼的话，眨一下眼睛。这里疼吗？手中不痛。甘副县长，是创伤性气胸，由高空跌落导致。小玉，你去给我打盆清水。老罗叔，你去烧盆热水。小龙，把我的急救包拿来。你想啊，这人都已经摔成那样了，哪还有心情弹朗诵诗啊？你还能听出来是唐诗呢？那是当然，我跟你说过，哎，我书香世家。既然是特务，那就宁可信其有，不要信其无。应该没有问题，放心吧。穆医生，水打来了。大家先都回避一下，不要影响穆医生治疗。好，好。
特务应该是降落的时候摔断了肋骨，因为肋骨的断裂刺穿了肺部，所以造成了创伤性的气胸。我用针管和鼻管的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为了让氧气进入胸腔，保持心脏的跳动。你说了这么半天，可是那特务的心跳不是还是不跳了吗？对，但是从特务最后的死因状况来看，不像是窒息性死亡。怎么说呢，更像是中毒。中毒？穆医生，这里边就你是大夫，你说话可是要负责任的。当然，所以我需要把尸体带回县城，或者送到军分区医院做进一步的检查，有了最终的结果，我就可以断定。穆医生，你这可是一竿子打翻了一船人呢！啊，照他这么一说，他是没有嫌疑了。哎，可是咱这屋子里所有人都有嫌疑了。我可事先声明，我没通过特务啊。那可未必，这个屋子里所有人除了穆医生，还就你近距离接触过特务呢。哎，我说龙主任，你这话可是好说不好听啊！啊，我是碰过特务啊，我是干嘛去了？我侦查去了，我听他嘴里的情报去了，我那是我。对了，我怀疑穆建臣，穆建臣他是个是特务啊，他怕特务跟他接头，所以哎，他先把特务给杀了，这叫杀人灭口，杀人。王妹妹同志，不要轻易乱下结论。王妹妹同志，我再声明一点，把鼻管插进脖子是为了治疗气胸的一种非常规方法，这种方法可能不好用，但是绝对不会因此而让人死亡，明白吗？你说这些我不懂，我就看见你在特务身上忙来忙去的，一会儿又是针管又是鼻管的，然后特务就死了。王妹妹，我说过，特务的死可能还有别的原因在。还有，你可以怀疑我的医术，但是你不能怀疑我的人品。行了吧，都能拿笔管插人脖子里，心得有多狠？好了好了，这件事仅靠我们几个也未必说得清楚，就按穆医生的办。把尸体带回县城，有必要送到军分区鉴定个水落石出。陶队长，你带着你们工作队这就护送尸体回县城，针管和鼻管你也带着，回头送到我办公室。是。穆医生，不好意思。回去路上还要委屈你一下，以防万一。穆建臣，现在你的嫌疑最大。来信到，把人绑了。不急，出发时再说。其实吧，我觉得穆医生也不会这么明目张胆，是吧？在我们眼皮子底下，他就敢把特务给杀了。你说那他智商得……哎，正也是你，反也是你，贬了圆了都是你，你到底有没有立场啊？所以他是猪八戒照镜子里外不是人嘛？不是我，你看，那不说要绑的是穆医生，又不是我，你们这针对我干嘛？咱们也就是内部矛盾啊。哎，快看，那个降落伞，看到了。一定是台湾派来的，你们俩快去看有没有空的物资，我去报告师座。好。